后来今年的雨量偏少，全台湾面临着欠水的危机。水利署南区水资源局把握着难得的机会，将伫个闸门水库来做人工的造河，累积的雨量达到12.8毫米，是闪电风台的10倍。虽然这个雨量无介大，但是已经袂歹咯。 台南闸门水库启动人工增河，另外高雄的架线嘛同步进行。2、1放。面对40年来落雨上少的一年，全台水情拢有进步。水利署南水局长掌握难得的落雨机会，伫闸门水库甲架线分别进行人工增河的作业。后来冒落雨，其实伫闪电风台解除陆上风台警报迄一天，南水局嘛实施人工增河。 那一波它那个水汽不足，所以那一波它的降雨不如预期。那昨天这一波就确实掌握到整个凌晨的厚度，它就一直累积有明显的降雨了。这摆增河3点钟累积雨量有12.8毫米，闪电风台来时，闸门水库累积雨量才1.1毫米，这摆累积雨量有10倍。南水局表示讲，若是刷来这几天水气有够。 会阁催化落雨的分溪，加天公壁啊、加土淡薄仔水。依照台湾水库即时的水情资料，北部石门水库的水量是48.7%，是甘仔色的灯；中部明德水库是红灯，伊的水量干19.2%；南部闸门水库嘛是甘仔色的灯，伊的水量是23.3%。北中南大水库的水量依然无乐观。 提醒乡亲，水真正较欠的用力，来度过即摆的欠水危机。